好，今年贵庚32岁，结婚了吗？还没，哦，那有女朋友吗？没有。没有。那为什么大部分都为了女朋友来手术？那你呢？为了健康，为了健康，你怎么知道你自己出问题了？因为其实一开始是在家里，其实打呼声就很大了。那后来有到长庚的睡眠中心做那个就是睡眠测试，然后他跟我说我的那呼吸中止其实是很严重，对，很严重。但是因为我姐姐也是医生，那他说我需不需要去做手术这样子？他说你长那么胖，你就先瘦一点看看，说不定就会有改善。对，那我因为现在要去大陆工作，对，那在刀的时候，其实我在刀工作2个半月，大概瘦了20公斤，对，但是还是打呼，对我同事说还是很大声，对，那像我们公司的总经理就跟我说，那你就为了自己的健康，因为他知道呼吸中止会让自己缺氧嘛，其实这样精神不济或是有慢性疾病，很不好的影响，他就说那你做好手术再回去工作。对对对，所以我会有动机过来这里。对对。那曾经因为这个缺氧，你有什么，比如说开车啊，或者是？因为本身开车很少，因为都到之前公司也是坐交通车，对。不过坐交通车就是真的像刚才影片一样，就是一上车就睡，然后睡。上班也会开会也会睡。对，开会很容易打瞌睡。大家就会赶快把我拍醒啊！对啊，老板其实也知道啊，只是他不会刻意去讲你嘛。对。这个血压怎么样？血压其实我是偏高，然后现在有在吃那个控制血压的药。有没有吃阿司匹林这一类的药？因为我不晓得它成分，对，我要去看一下。对。对。小门的药师。对。有阿司匹林就一定要停药几天。了解。那心电图还好吗？心脏检查倒是没什么问题。OK。对。有脂肪肝吗？有脂肪肝。对。是中度。是中度还是轻度？就是对。那三酸甘油酯跟胆固醇也是偏高。就是偏高。这个都没在控制嘛？没有。就是跟呼吸中止都有关系。刚刚你看那位跟你也很像。很熟悉。你现在几公斤？现在109。对。你说减了20公斤，那以前是13年。之前13年，对。现在109。对。OK， 手术前来能够尽量把它控制下来，好不好？好。那当然。好 ，OK。真的要减肥，要靠手术以后了。手术以后。就是刚听到就是让新陈代谢变得比较顺利一点，把它燃烧掉。有些人胖也不是身不由己了。这个也一般人会误解说怎么会是碳水，其实不是就是构造出问题了。是。那你的这个血糖呢？血糖应该是正常。但是尿酸是偏高的。OK， 那会头脑胀吗？记性不好。记性我觉得的确会就比球员时代要差了。对。那这个头痛啊，腰酸背痛。头痛倒还好啊，可能就是起床的时候会稍微头晕。比较好像。对。那没有其他的问题了嘛？好，爸爸妈妈会打呼？会。是爸爸还是妈妈？都会。两个都会。你兄弟姐妹会打呼吗？弟弟会。几个兄弟姐妹？一个姐姐，一个弟弟。姐姐不会。姐姐比较少，应该是。弟弟会很厉害吗？打呼。弟弟还好弟弟几岁？弟弟26岁。24啊，24。所以你是从小还是最近比较厉害打呼的情形？高中以后，可能超过100公斤以后就。